大家好，老婆的后勤工作在做好，这水稍微结实，去掰点玉米，拆点库存下来点。付出就是回报，够，够了就能吃。我那要不是臭臭，我吃不嘴里，你看，我还是花了呀。腿呀，猪肉肠，这样存住，到一冻了吃火锅带着。有个爱好，他好带皮煮，我好不带皮。这玉米要是有人煮香油，煮好香油是好吃不？就给它翻净，翻净翻净不好吃哟，就搁那儿。担心这块有点磨。玉米也是蒸上了，我叫汤烧烧，煮熟了后喊他回来吃再喝。切西瓜哟，给我切了南瓜再说。南瓜汤呢？你说得喝南瓜汤吗？好，南瓜稀饭。跟简单。没有小瓜，没有小菜呀，切直它就长。这苦瓜再多洗两遍，再泡泡，泡泡就没苦气了。苦瓜前味苦，后味香。那个呢，人先苦后甜。煮好了，你来装，你来尝尝，都不也在那里就多倒两勺吃了。再继续聊，今天换季想吃吃，再给它送过去了，给它冰到，冻到冰箱里头，到这儿弄烂了，来拆装给它送去了。啊，再继续好了，这个呢，咱有个给你。一来六个，月月，啥？玉米煮多了，你看，以前老奶煮玉米，这么快，你可快着嘞！给恁这一来六个，你，恁吃好的，给恁一来六个也是。你吃了没呀？我也吃了一份了，是吧？给你。你尝。一会儿他俩回来了，我就快着闷着。还有好用啊，咋样？嗯，好吃啊，好吃，好吃不好吃？老娘不叫你忘了，是吧？我早都想吃这个玉米了。这就给你带吃。不用，我吃一次都行。你看，不用，光有你吃，都别在这儿，有都能过来两锅两盅，我跟那儿肉都是两锅两盅。好好。这都会吃的，你吃的啊。好。